这个岛上有2000平方公里，100个人，50个队伍。在我死后的第13分钟27秒钟，我开始想你。我的盒子里有几个医疗包，我知道用不了多久就会被人拿走，所以在这之前，我偷偷在书后藏起了一个。到什么时候你需要那个医疗包，就来盒子这里找我，我会告诉你是那一棵树。我知道你可能不会来，可是我还在等。我在树前等了2天2夜，晴朗变成下雨，下雨又化为雾天，我才发现原来我在这里等了这么久，却从来没能看清楚这片天空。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变成一个很小心的人。每次我搜5.56的时候，都会顺手拿走7.62的，因为我永远不知道你身上的那一把是 AK 还是 M4。 那天你说想要一个子弹袋，我找遍了整个港口，搜来2个。我知道你喜欢用98K，子弹30发，多了背包不够用。你看，我记得多清楚，而你却不在我身边。我曾经爱上过一个人，后来我死了，变成盒子。我在树后面放着一个医疗包，是因为我以为他会在那里等我，但他始终没能来。我很想知道他到底喜不喜欢我，但我始终得不到答案。以前我认为只有我才会把仅有的一个医疗包留给你，而你也只会用我给你的医疗包。现在想一想，是不是我也没有分别？有些事是会变的。每个人都会见到一个空投，就想知道空投里面是什么。我很想告诉你，空投里面什么都没有，还很危险。回头看过来，可能会觉得这边更好，但我知道你不会相信。像你这种人，没有亲眼见过是不会甘心的。你最终没有来拿我的医疗包，而我也
也没有再等下去。后来我遇到过很多穿小黄衣的人，当我叫你的名字的时候，他们都没有回头，那大概不是你，就算是也不想被提起。如果有一天你可以忘掉过去，记得来找我。后来我兜兜转转，终于吃了鸡，我觉得好难过，因为我始终认为站在安全区里的应该是两个人。这是一个盒子精躺着吃鸡的故事。我是文文，大吉大利，今晚吃鸡。